这是一个来自2053年的火星采访，欢迎回到火星系列。今天我们要采访的是应急小队的马可。访谈开始，马可先生，能够介绍一下自己吗？我单身，未婚，之前在地球上是一名健身教练，现在在火星基地担任应急处置小队的3级队长，主要第一时间负责应对各种事故。听上去是一份很有挑战的工作，可以介绍一下吗？火星上经常会出现各种突发状况，沙尘暴会导致供给系统突然中断，并且凶猛的风会瞬间撕裂基地，造成空气跟水的泄漏。我们的任务只有一个，解决眼前基地最急迫的危机，阻止任何一次地球式的失败在火星上演。很多刚从地球来的新移民还在心怀幻想，我们这些老成员可没有时间。那能介绍一下工作中最惊险的时刻吗？那我想想，有次沙尘暴，风速突然飙到120米每秒，细絮的供氧阀突然在沙尘暴中失灵，我带领小队冲到风暴里，那个沙子就像挤荡一样，手上的等离子焊枪在几乎看不到任何东西的情况下修复阀门。当时我要同时应对进电饭店和设备公寓超载，我的手被焊枪烤掉了一大块皮。任务结束之后才发现，如果任务失败，吸取几百人就要面临窒息。地球的新移民总觉得火星上的生活是一种浪漫生存，只要在这里工作几个月就不会有这种想法。听上去你的工作很残酷。是啊，在火星沙尘暴里，只有理想根本没用，救地球的思想只会让我毁灭。似乎你对地球人有一种不太好的看法，能多说说吗？说实话，看到新加入的地球新移民就让我头大。他们问的最多的一个问题是，什么时候能喝到真的咖啡？这里一块绿色的草地都看不到。他们没有搞明白，移民火星不是来度假的，我们这里时刻都有危险。之前执行任务的时候，有些新移民说我们在作秀，我就觉得这些人特别幽默。如果基地崩溃，所有人都给死。似乎地球的新移民给你的工作带来了不少麻烦。也不全是，我也来自地球，但这里除了红土，什么也没有。很多移民还怀念地球，天天沉浸在地球的故事中，有什么用呢？不如多做几时微观祷告，祈求红土嫁给基地亚来更长久的安宁。红土教能多说说这些吗？这是我们火星人自己的宗教。火星上红色的土地蕴含着人类跨星球生存的契约，每一粒红色的土地下就是以赤母的誓约。我们崇拜科技、AI、能源系统和基因技术，这些都是为了实现多星球文明需要的神圣之力。听上去红土教好像跟地球上的宗教不太一样。是的，我们这里没有那种纯粹的信仰，所有人都有自己的火星使命。似乎你们很看重火星使命，可以多说说这些吗？人类原本在地球上只有一个星球，而现在人类成为了一个多星球的物种。我们在这里，伙伴们不仅仅是同事，而是与我一起在极限环境中流血流汗的战友。不在地球环境中，如果放慢脚步就意味着灭亡。所以火星上有什么极端环境呢？下个风暴季在10月份来临，最近的目标是实现基地物资自给自足。每一年风暴季会持续3个月，如果基地设施跟不上，我们随时可能在下个风暴季全军覆灭。看来火星的环境的确有些艰苦，你们是怎么合作的呢？我们其实都是战友，只有相互扶持才能看到明天的希望。之前在地球上，经常有个人英雄主义的电影，现在想想都觉得好笑。在我们这里，少一个人都有可能让基地覆灭。我们根本不相信什么个人英雄主义。看来火星基地的荣耀对你们真的很重要。虽然我是应急小队的队长，但是利亚在我随身背包被划破的时候救了我的命。有一次差点掉进冷却液的池子里，卡尔救了我一命。每个人都是所有人的救命恩人。火星荣耀是属于大家的，没有任何一个人，我们随时可能会没命。听上去你们之间非常团结。之前我们地球有听说过，火星人的家庭好像和我们不太一样，能说说吗？可以是可以，不过我感觉你们有点接受不了，虽然这对我们来说很正常。我们是经常听到一些传言，但是还是挺好奇的。这些传言基本是真的。
我们叫做多元合作型家庭，伴侣的男女数量没有限制，并且可以随意进出家庭。我们会共同抚养孩子。说实话，我非常支持这种模式。你也知道，我们这死亡率特别高，孩子随时可能成为孤儿。对我们而言，生存高于一切，每一个孩子都对我们来说至关重要。所以，你对家庭有什么想法吗？最近我打算加入一个3名男性、2名女性、3个孩子的家庭。能展开说说吗？我基本上下个月就加入他们家庭了。他们家有3个孩子，晚上会在虚拟星空中听大人们讲地球上的故事。孩子们对所有大人都非常友好。我的工作很忙，并且随时可能会丧命。如果我有孩子，我不希望我在死去之后，他就变成孤身一人。听起来你对婚姻的态度有点沉重啊。也不是吧，我很喜欢孩子，也想带孩子们去看看风景跟星空。那他们在这荒凉的星球上有安全感，我就很开心了。至于是不是亲生的孩子，我倒没有想太多。如果他们能在我死后还能记得我，我就满足了。非常感谢你今天的分享，希望火星上的风暴能够少一点，你们能够多一些平安。谢谢你，我会继续守护人类的第2片文明。访谈结束，感谢您的观看，我们分享实用知识的方法，下期再见。